大家好，欢迎回来猫王料理。今天我们要做 Q 弹的舒芙蕾欧姆蛋。首先准备2个鸡蛋，然后分离蛋清和蛋黄。你可以使用手或工具，比如呕吐机。是的，那只鸡有名字。在蛋黄里加入1茶匙的盐，然后搅拌均匀，放旁边备用。在搅拌器里加入蛋清，还是那句话，手有力的话可以用手打，哈哈。打出白沫后，加入1汤匙的糖，继续打到拿起来有尖头不会掉就好了。加入蛋黄搅拌，记得别转圈圈搅，泡沫会消掉。可以像我这样来回拌，泡泡就不会消失。要拌匀哦。在锅中加入牛油，待融化后倒入搅拌均匀的蛋。弄均匀后盖锅盖，小火焖2至3分钟。加入牛油开始都要全程小火，不然容易焦。开盖后对折，对折时别压太大力，不然就会像我的这样了，哈哈。可以出锅啦。这样 Q 弹又绵密的舒芙蕾欧姆蛋就做好了。今天影片就告一段落啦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按赞，也欢迎大家留言哦。大家有空也可以试做哦，让早餐充满仪式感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，拜拜。